各位朋友大家好，这是17号公路，一个去 Flagstaff， 一个是去菲尼克斯。17号公路向南的话就是到凤凰城，向北的话就是 Flagstaff， 所以这是有所不一样呀。我们来看一看这个，能看得更清楚一点。17号公路现在是一个向北，一个向南，方向不一样，方向不同啊。让我们看一看这样的风景线，不同的风景线。大家好，这是张东在美国亚利桑那凤凰城亚利桑那州给大家带来的报道。再见，拜拜，感谢您的订阅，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，拜拜。